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Dyson SV27 吸塵器因為馬達故障而無法運作，唔使擔心。今日我哋會逐步教你點樣自行更換馬達。首先，確保你有適當嘅工具，包括螺絲刀和替換馬達。如果你唔確定馬達是否故障，可以利用我哋的免費診斷服務，讓專業技術人員幫你檢查。第一步，將吸塵器完全關閉，並拔掉電源線。然後，使用螺絲刀拆除吸塵器底部的螺絲，小心翼翼地取下底蓋，確保唔會損壞任何零件。第二步，找到馬達位置，通常位於中央部分。檢查馬達周圍的連接線，並小心地斷開它們，確保記住每條線的連接方式。第三步，將舊馬達拆下，通常會有幾個螺絲固定住，使用螺絲刀將它們卸下。當馬達拆下來後，記得檢查周圍的清潔狀況，這樣可以確保新馬達的正常運作。第四步，將新馬達安裝上去。根據之前記住嘅連接方式，逐一連接所有線路，然後用螺絲固定馬達，確保穩固無誤。第五步，將底蓋重新裝回，並用螺絲固定好。最後，插上電源線，測試吸塵器是否運作正常。如果你發現仍然有問題，建議使用我哋的上門取件服務，方便快捷，將吸塵器送到專業維修中心。最後，如果你需要任何維修服務，我哋提供維修前報價，讓你可以清楚了解維修費用。希望呢段教學對你有幫助，讓你可以輕鬆換馬達，繼續使用你心愛的 Dyson SV27。如有需要，隨時聯絡我哋了解更多服務詳情。記得保持吸塵器清潔，定期檢查，可以延長使用壽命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